日前某天傍晚，张震从下榻酒店乘车来到片场化妆。他身穿一件灰色 T 恤，头发扎成古代式样的发髻，面容看上去有些疲惫。同时，搜狐视频还看到了新编辑部故事主演之一的王千源，他留着短胡须，表情比较轻松。当天拍摄地在一座古代院落中进行，拍摄的是一场雨中激战的戏。剧组现场人工降雨，张震和王千源饰演的侠客与一群装钉打手装束的演员挥刀舞剑，展开贴身搏斗。据报道，在绣春刀中，张震和李东学饰演一对锦衣卫兄弟，身不由己地卷入官府和江湖之间的争斗中。当天，张震头戴大斗笠，身穿紫色长袍，上身套着黑色的甲衣，身上还带着好几个能装长短兵器的皮兜，看上去既有古代侠客的风范，又有西部牛仔的帅气。张震手持一把柳叶刀，做事与对手厮杀，刀来剑往，招式灵活。为了拍摄《一代宗师》，张震曾苦练拳脚，据称达到了职业水准。之后，又主演《聂隐娘》和《绣春刀》两部武侠片，看来张震是要转型成为功夫片明星了。在片场，搜狐视频还看到恋情被曝光不久的主持人朱丹，他也出演了这部影片。当天没有他的戏份，他只是现场观战。朱丹露出一副惊奇的表情，仿佛变成了张震的粉丝。搜狐视频娱乐播报独家报道。看搜狐视频胜过做大保健，我是大鹏。